沃尔沃是那种让我一眼就能爱上的车，它更像是我所理解的那一款旅行车，好看、安全、不高调，360度无死角，底盘低，车身宽。我是肥乔，这是我的态度。我的职业是斯乐酒吧的音乐总监，也是一名 DJ。 做这行已经12个年头了，也养成了一个每天听歌找歌的一个习惯，把每天找到的一些歌放给客人听，然后看着大家进入状态，我就会有无比的成就感。250匹马力，在任何时候想超车都非常的简单，避震有点偏硬，刹车也很灵敏，虽然是前驱车，但对于家用车来说还是那么的好开，那么的顺滑。这段时间的深圳按下了暂停键，春节过后我们就没有开工了，没了收入，我索性就从福田的中心区搬回了布吉的家，开始了这一段新的慢的生活。现在每天起床第一件事情就是做核酸，然后陪老妈买菜、聊天、喝茶，天气正好的时候我会上车，打开音乐，兜兜风，看看白天的深圳和以前匆匆路过的地方，这些都是美好的。因为工作的原因，我都是白天睡觉，这也是我几年以来为数不多的白天出动的时候。这次疫情让我遇到了前所未有的困难，这也是我几年以来为数不多的白天出动的时候。很久都没有出来晒太阳看风景了，在这里还是要感谢导演强尼哥带我来体验这么舒服的阳光，这让我非常的放松，但我还是想快点恢复到正常生活，能有工作。一直都有抽黑胶的习惯，对，我家里有很多黑胶，我妈说要不要扔掉，我说你扔掉就决裂了。就跟我姐一样的，我姐有很多书。在流媒体盛行的年代，大家听音乐可能都是用网易云啊、QQ 音乐啊这样的流媒体，但是我就比较喜欢听黑胶，因为第一，尊重乐手的版权，尊重乐手歌手的劳动成果吧，然后这也是一种态度。这张碟就承载着我5年前一个时光的一个记忆点吧，因为我有些人会把记忆留在味道或者视觉或者照片或者什么某某某时候，但是我喜欢把记忆留在音乐里，就可能你听到这首歌，听到这张专辑，你就会想到那个时候。不管那个时候是开心还是伤心，还是穷困还是富有，就是一下子就能把你拉回去。对，就是它是一个能摸得着的一个东西，是吧？对，就是一个实体吧。虽然黑胶的音质不是说最好，但它的那个效果
我感觉是最有质感。对对对，特别是刚开始的那种感觉。对，那种爆豆的声音，炒豆子的声音，啪啪啪，那就是灰尘嘛，灰尘撞到唱针，它会有这种声音。每一张碟都有承载我每个时期的记忆，然后一直买到老，然后可能我得了老年痴呆症了，就记不得了，那就没办法了。但这台沃尔沃的话，我也是想着一直开到老，就除非它真的不行了，可能要坏掉了，可能修不了了，或者被电器时代所被淘汰，就所有人换电车了，那我可能也没办法来继续开我这台沃尔沃。油价涨到20以上了。对油价涨到20以上，我也会把这个车就放在家里了，不开了。